我的天，大交易来了！詹姆斯哈登被快船交易至骑士，小贾伦杰克逊被灰熊队送至爵士，凯尔特人用小西蒙斯换来了公牛中锋武切维奇，活塞放弃潜力新人艾维，得到射手赫尔特。过去24小时哪一笔交易震惊了你呢？那刀哥就用这一个长视频解析过去一天所有的交易，大家可以先点赞收藏慢慢观看。快船用哈登换骑士的加兰，这个消息昨天就爆出来了，但没想到两个球队谈判如此之快，如此之顺利，哈登去到骑士，我觉得已经是不能再适合了。你们昨天看了我那个视频吗？我就说骑士是唯一完美的下家，骑士是现在市场上有竞争总冠军实力，且需要升级控卫位置，还能把詹姆斯哈登放在第一选择的唯一一支球队。哈登无疑是两方交易中最大的赢家。那说这笔交易，我们先说一下哈登本赛季的水平。我个人认为哈登本赛季打的是相当出色啊，在选西部全明星替补时，他是我心中的第3人啊。哈登只是年岁上来了，老了，不是腿脚不能用了。快37岁的哈登，你肯定要担心他的出勤情况，他的伤病隐患啊。实际上，哈登这几个赛季非常之健康，那出勤率是远胜对面的加兰。他23至24赛季常规赛打了72场比赛，24至25赛季常规赛只缺了3场比赛，打了79场比赛。那对于哈登这样的老同志，你第二个担心的点就是他扛不起球权了。那事实大家也是错了，这2个赛季哈登还是疯狂在扛球权啊。本赛季他场均25.4分，是离开火箭之后的最高得分产量。本季他场均的面框单打数达到了恐怖的 9.5 次啊，这是全联盟最恐怖的单打产量。他甚至本季能够做到在己方中锋严重下滑之后，就靠大量的面框单打、面框突击和后撤步3分来打天下。所以你看场上得分、单打，这是球员在场上最原始的比赛能力啊。而哈登完完全全撑起了这样的产量，这里还没考虑他传控啊、传球啊、助攻队友的贡献。那接下来对于一个37岁的老同志，你的怀疑就是他的身体机能是不是完全下滑了？这个说实话本赛季还真没有，除了刚才说的得分、主攻产量能够证明这一点之外，你像是一些侵略性的数据，哈登保持的还是非常好。你比如说0到4尺攻框的频率远超前2个赛季，你比如说他百回合的罚球数也是离开火箭之后的最高值，他这一季每百回合的突破数超过了20次，还是保持了一个不错的突破频率。另外，年纪大的运动员还有一个普遍的共性的隐藏的问题，就是失误数会变多，但本季哈登的失误占有率啊、失误率的数据啊，还是跟以往差不了太多。然后第4点，你会对这样的37岁的老同志的兼容性会有一定的怀疑，但实际是队内如果有一号得分手的时候，哈登是可以做配的、做配角的。你看快船队12月份以后，当伦纳德打更多的持球、更多的主攻时，哈登就是做辅助啊。当赛季初伦纳德缺席，或者是上一季伦纳德缺席大半个赛季的时候，那哈登就是球队第1号主攻手啊，得分、单打、助攻样样都有。甚至为了适应队友，为了适应这个时代，哈登自己在打法上都有一些妥协和调整。你比如说，为了更好的适应其他的持球型的队友，哈登近几个赛季还是投了更多的接球3分球。你比如说在篮网和76人的时候，咱们都说哈登是如弓啊，是吧？比赛节奏太慢，但来到快船之后，他明显是推快了比赛节奏，他加多了反击中的上球，他自己也打了更多的转换进攻。再比如说哈登其实可以做牺牲，哈登毕竟是个带队能力非常强的球员，有些时候比如说队友更需要中锋的时候，他就让祖巴茨绑定其他的持球型队友，而自己去带替补中锋，一定程度上我觉得也是一种牺牲吧。他在技术上也有调整，比如说投篮手型，尤其罚球姿势上的改变，这一期他的罚球命中率超过了90%，很恐怖。纯水平角度，哈登本赛季还是有全明星水平，他比换过来的加兰也是更有能力的球员。那这一次哈登被交易到骑士之后，和米切尔组成了后场双枪的组合，那这对组合从兼容性啊、从分工来说的话，还是非常的适配的。哈登去了骑士之后，可以延续前几个赛季的打法嘛，比如说在76人呢，在有卡焦的快船队的时候，哈登更像是那个传统型的控卫啊，给队友做加一，更多的传控来带动球队，这些本身就是他的舒适区。他做控卫，米切尔得分后卫，这就是类似于詹姆斯欧文东契奇欧文的组合，只不过就是这个年纪的哈登可以作为辅助嘛。米切尔是个得分能量和持球权重比较高的得分手呗。米切尔当然需要大量的持球了，但米切尔不是一个完全不会放权、完全不会无球的球员。因为你们都知道，我还是比较喜欢米切尔的，我对米切尔和骑士的关注还是超出一般的球迷的。米切尔在比克斯塔夫的时代就有过无球化的尝试，可能很多人并不相信啊。在2年前大概这个时候，骑士在没有加兰和莫布里的情况下打出过非常好的成绩，而那段时间靠的就是阿伦做轴，米切尔打无球，然后再加快节奏推更多的反击来帮助球队上分。那个时候米切尔打的就是一个无球乱战反击核心。然后上赛季24至25赛季，阿特金斯来了之后，骑士打出了一波非常好的投射狂潮和进攻盛宴。
线，而米切尔在上赛季常规赛里完全放权，他把相当一部分的持球权重、终结权重交给了加兰以及替补的后卫泰吉罗姆。你看米切尔是可以打一些无球，是可以放权的，所以即便哈登的持球权重、得分产量超过加兰和康利，即便米切尔需要的持球时间、持球权重也超过了马克西和伦纳德，但一个一流的持球大核加一个顶级得分手，你不用怀疑他们的兼容性。另外在防守端两人能不能共存呢？哈登现在是防不了太多的外线球员，在杰隆泰森去接管对面的第一持球核心之后，这可能就需要米切尔去盯防一些对面的外线第2号持球手了。米切尔的防守能力肯定是被低估的，他正常去接管一些体型比他更大的球员是不太有问题的。另外哈登如果在防守端能够大量时间去接管对面的重型前锋啊一些内线之后，那骑士队也会解放出莫布里这样一个超强协防护框点，这将进一步去发挥莫布里的协防扫荡的优势。上一集咱们就说了，阿伦加上莫布里双塔在防守端那确实能为哈登去保驾护航，而且哈登多少年啊，真是多少年没遇到过运动能力如此之强，而且真空水平还如此之高的内线球员了。在快船哪怕是一个新秀尼德豪泽、咱登哥都能带飞，你别说阿伦和莫布里这种等级的内线了，在七六人和在快船真的没有非常适合的挡拆搭档啊。而且到了衔接段，哈登带的都是那种替补中的替补中锋，来到骑士双塔可以拆开用啊，哈登可以在场上每1分钟每1秒钟都有非常好的掩护搭档啊。到时候哈登加上莫布里一组，那边米切尔加上阿伦一组，骑士有可能衔接段就非常强势了。从球场定位啊，从战术打法来说，登哥基本上来到骑士就是拎包入住啊。哈登踢掉加兰，骑士队还是双后卫加上双内线加上一个前锋的组合，然后衔接段的时候这4个人就是两两分开。打法上来说的话，骑士也是万年不变的，也就是挡拆大队嘛。哈登又不是没有搭档过后卫，没跟马克西打过吗？没跟保罗打过吗？哈登又不是不会打挡拆，所以对于哈登来说，现在骑士就是他的最优解。这一次哈登我觉得真是没选错队啊，而且快37岁了还敢踏出这一步，这还是需要一定的勇气的。而对于骑士来说，得到哈登也太好了。那加兰德长期不打，米切尔现在负担多重啊？米切尔要伤了，这个队就彻底完蛋了。骑士在没有做这些交易之前，米切尔带的都是什么队友啊？太坑了，把米切尔本应该的全明星首发都坑完了。那交易来哈登之后，这支骑士到底怎么样呢？我觉得他们在东部还是非常有竞争力，但还是存在一些问题。你比如说过去这种双后卫双塔加上一个比较薄弱的小前锋的组合，这到季后赛里会不会被针对啊？这队的下限我觉得还是非常高的。但吹毛求疵的讲，到季后赛里莫布里的持球攻怎么样？阿伦相对来说比较功能性的角色定位，到季后赛行不行啊？其实前不久换来了施罗德以及爱丽丝，施罗德是替补席的一个开发手，爱丽丝是一个3D 后卫。这笔交易已经是对骑士队板凳席非常好的补充了。但即便做了这笔交易，球队还有2个非常大的问题，第一是替补衔接段的球员还是不够强，第二是后卫实在太多了。先发2个后卫哈登、米切尔，才交易来的施罗德和爱丽丝也是后卫，然后替补席朗佐鲍尔是后卫，萨姆梅利尔是后卫，克雷格波特也是后卫。骑士1、2号位体型的球员太多了，所以我觉得骑士还得交易一点前锋回来啊。那杰隆泰森上位打首发，又送走了亨特之后，再加上斯特鲁斯也是长期病号，根本上不了场。现在衔接段真正可用的锋线轮换就是韦德一人了。那作为一个3D 的大前锋，韦德本赛季还有一点下滑，所以骑士啊，他现在这个锋线还是有点太薄了。骑士清理了加兰这样一个3年的垃圾合同之后，又引入了哈登、施罗德和爱丽丝，我认为他们在东部是非常有竞争力的，甚至畅想一下竞争总冠军也不是奢望。但终归这个队到季后赛里需要面对一些问题，双塔双后卫加上一个薄弱小前锋的组合到底行不行？以及现在这个队啊，球队配置方面1号位、2号位的后卫太多。当然这都是从竞争总冠军角度来考虑的。仅就这笔交易而言，我会给骑士一个 A+。那另一方面，很多人并不理解啊，快船为什么要用加兰呢？加兰还剩下3年合同，明年后年都是4000多万一年。加兰的伤病隐患太大了，近几年出勤很糟糕，季后赛就经常性的打不了，伤病多，身体状况不好，完全影响了自己的状态。加兰上个赛季场均20.6分，这一季场均18分，主攻的得分产量还行，但是效率层面其实并不算优秀。整个职业生涯只有1个赛季的真实命中率到达了60%，除了主攻之外，他个人的传控啊、带动队友啊、进攻端的影响力和哈登还是差一个档次。哈登现在早就不是巅峰期的哈登了，但在进攻影响力方面还是联盟T1级别的。加兰也是个不错的进攻球员，也是有不错的进攻影响力，但最多也就是 T2级别的进攻球员。加兰还是那种小后卫的通病啊，身体天赋太弱了，也没有绝对的爆发能力。运控很好，但突破能力就一般，篮下终结效率长期是惨不忍睹，没什么侵略性的这种进攻风格，也很难造到罚球。加兰跳投能力还是不错的，3分球水平啊、抛投啊，包括中距离啊，咱们客观说都可以用精准来形容。
但是只有跳投和抛投是不够的。加兰在防守端确实很敢防，也有防守热情，就这两方面比普通的小后卫还是强不少。但身体天赋就在这儿，你防不了太好的效果。所以健康时可能凭借跳投啊，凭借传球，加兰是一个准全明星级别的球员。但一旦不健康，身体状况不行，状态下滑，打不了季后赛，再考虑到他3年这个大合同，那确实对于球队来说是一个负资产了。这也是骑士为什么要清洗他的原因。虽然加兰对于骑士这样的联盟总薪资最高球队是一个负担，但对于老龄化非常严重的快船来说，其实还是不错的选择啊。还有快船天天说什么27年计划，27年计划，27年到底有谁呀？现在还有球星通过自由市场裸签加盟球队的吗？不是以前了，没有了。快船这个队又没有什么选秀权，你27年重建又能怎么样呢？即便到27年夏天，快船那肯定手头上都是一些没打出来的新人，要不就是老弱病残，你这队有什么重建？你告诉我。所以哈登换加兰赌一把不错了。加兰健康时好歹是一个准全明星级别的球员，加兰打出过非常漂亮的赛季，加兰还年轻。加兰在1月份受伤之前的几场比赛打得已经不错了，有明显的回暖迹象，所以快船队赌一赌呗。所谓的27年重建计划就是搞笑的。现在超级明星换队已经没有裸签了，要不就直接交易，要不就是先签后换，所以我觉得快船这个交易还可以，我给他们一个 B 减。大家觉得快船这个交易做得怎么样？灰熊和爵士完成了一笔有关于小贾伦·杰克逊的交易交易具体是灰熊队将小贾伦·杰克逊、康查尔、兰戴尔、文斯·威廉姆斯打包送至爵士队，换来爵士的克莱顿、里凯尔、亨德里克斯、乔治尼昂以及3个未来的首轮选秀权。客观说这个交易蛮复杂的，是一个4换4的交易。为什么好端端的咱们灰熊队把3勾给卖了呢？那还用想吗？肯定是灰熊队想重建了呗。莫兰特那一句西部没有对手的含金量还在提升。22年季后赛和勇士队杀了个昏天黑地，当时都觉得灰熊队肯定是未来几年的豪强了，结果灰熊队的球员上限还是不足啊，场外的事情还有一大堆。眼看着比他们重建更晚的雷霆队拿到总冠军了，眼看着火箭崛起了，文班崛起了，灰熊的管理层看看这些球员，看看那个爱玩枪的球队老大，这个阵容上限不行了。在西部整个竞争的生态格局里，灰熊我说实话落伍了。去年夏天灰熊队卖掉贝恩其实就是一个信号，如今再把3勾交易出去，就坐实了他们想重建了。你们看3勾的合同还剩下5年合同从明年开始1年就要领5000万上下。3勾如今的表现真的能够配得上5000多万1年吗？3勾生涯到目前为止最大的问题是表现不稳定，一个赛季好，一个赛季不行。进攻端呢，他是有点单打技术，有点勾射，有点突破，3分呢也能做到中产中高效，但是实在是没有什么传球传控技术，不是那种真正能够带动队友的球员，基本是一个大前锋的纯单打加上定点的球员。他个人的综合持球能力、单打水平又不是很逆天，也开发不出简单的攻框和吃饼机会，整体效率就是很一般。这样的球员的进攻影响力是非常有限的。3勾最大的价值还是在防守端，但在防守端他也只能是打大前锋这个位置，做一个协防扫荡的工作，常年还有篮板球影响力不佳、犯规爆炸的问题。在球场上情绪管理也有点问题。3勾这个赛季到目前为止表现很不理想，场均19.2分，真实命中率只有 57.4%， 篮下的终结效率实在太低，甚至失误率还大于自己的助攻率。结合攻防，他就是一个面板数据大于实际比赛影响力的球员。所以介于他现在的表现以及马上4年的这个大合同，我觉得灰熊队把他交易走重建是非常正确的。送走3勾之后，灰熊队还可以送走莫兰特，如果送不走莫兰特的话，莫兰特还可以卖票嘛。莫兰特在孟菲斯当地还是非常有人气。灰熊队24年选择的中锋伊迪以及25年选择的考沃德都是试着可以作为舰队核心培养的对象。这笔交易灰熊队得到3个首轮签，未来7年他们有13个首轮签，和雷霆一样并列联盟第1所以也不用太担心他们未来的重建工作。甚至今年交易走3勾之后直接摆一摆，26年新秀的选秀质量高而本次交易的另外一方丹尼安吉的爵士队居然是买方球队，可能本赛季基昂泰乔治的大进步崛起，加上马尔卡宁一直以来稳定高效的发挥，还有让人期待的新人中锋凯斯特，再加上青年才俊的主帅威尔哈迪，爵士重建之后他主体阵容的框架已经出来了。那既然未来阵容的雏形已经出现了，为了摆烂而摆烂，为了收集选秀权而收集选秀权没有意义。本赛季阵容齐整时，爵士的进攻还是不错的，但防守一直以来是他们非常大的一个问题。一方面是凯斯特缺阵的原因，再一方面缺乏领防人，也缺乏锋线的协防护框手。那3勾的到来，我觉得还是能够提升球队整体防守的强度。未来球队以乔治、马卡、3勾加上凯斯勒为4大核心去组队，还是有实力的。爵士以后这前场3勾也太恐怖了，这高度这臂展。这笔交易爵士送出了3个首轮签，最有价值的可能是
是31年来自于太阳的首轮签，还送出了今年的首轮秀克莱顿以及23年的首轮秀亨德里克斯，这其实相当于接近5个首轮来换3勾啊！这个交易筹码送的确实蛮多的，但市场上能够提高球队防守上限的球星其实很少，所以这么一想，换来3勾还是可以接受吧。不过引入3勾之后，未来续约凯斯勒可能也会成为一个问题吧。所以最终呢，我给灰熊队打的交易评级是 A， 给爵士队打的评级是 B。绿军凯尔特人是送出了第6人得分手小西蒙斯加1个次轮，得到公牛队的中锋武切维奇加1个次轮。凯尔特人在市场上的诉求大家都知道，第一是为了避税，第二就是寻求中锋位置上的补强。那这一笔交易一定程度上是满足了这2点要求，但不是尽善尽美的交易，甚至我还是有点怀疑史蒂文斯这个交易到底好不好。我说一下我的看法，首先就是小西蒙斯本赛季打得并不差，凯尔特人球迷都称小西蒙斯是绿军的小利拉德，他是球队板凳席重要的得分点和火力延续点。你从单位时间的主攻产量来说，他甚至不比怀特和普里查德差。就当下小西蒙斯的水平来对比武切维奇的话，可能不占劣势。武切维奇这样的中锋呢，是一个进攻多样性比较好的，在进攻端走多才多艺多功能的中锋，有一定的3分投射价值，会一些所谓的策应和传球，能低位背打，会中距离，会勾射，会抛投，也能作为接应点快速的传球处理球。他的水平是一支季后赛边缘球队的首发中锋的水平，但是他来到凯尔特人真的能够加强球队实力吗？我们知道本赛季凯尔特人的防守非常依赖奎塔和怀特2个人，假如说武切维奇替了奎塔去打先发中锋啊，这凯尔特人在防守端的下滑应该是蛮大的吧。在塔图姆没受伤之前，凯尔特人体系是 5 out 5外拉开空间，然后让塔图姆布朗去点名打错位打突分的战术，但本赛季凯尔特人是一个4外以内的战术啊，中锋的话就是掩护顺下攻框前场板吃饼，为持球手挡人投3分球的一个工具人的角色。在这样的中锋定位之下，凯尔特人靠大量的外线持球投3分，加上布朗的硬解中距离，加上融入一些上限非常复杂的挡拆战术，3人的配合战术，西班牙挡拆战术，加上简洁传球谨慎传球不失误，从而形成了一种依赖大量的弧顶3分射手的3分，布朗的长2分单挑加上不失误以及中锋抱前场板的篮球风格。武切维奇显然做不了奎塔该干的活啊。有人说武切维奇非常适合5 out 5外打法，但即便塔图姆复出之后改打5 out 5外战术，那绿军对于中锋的要求不只是会投3分呐，在防守端的护框啊防守作用呢，武切维奇完全是没有啊。而且武切维奇是一个攻框产量和前场板产量非常少的球员，而绿军本赛季有2大核心数据，他们前场板非常好，要争取额外的进攻机会，另一项是他们本身的攻框产量就已经够低了，即便武切维奇能够拉到外围，那其实绿军能够利用空间攻框的人也不多，所以绿军有可能前场板和攻框产量进一步下滑，绿军可能要多投一些低效的中距离2分球了，这进攻真的能够好吗？再考虑武切维奇的年纪，再考虑他的防守，武切维奇不是凯尔特人未来中锋的答案。另外公牛你就看不懂他们在做什么了，小西蒙斯的合同甚至比武切维奇还更大，他们吃进了一个更大的合同，公牛的后卫都可以组成2桌麻将了。公牛在我看来就是毫无疑问的 C 啊。绿军的交易如果仅从避税加上找到本赛季除了奎塔之外第2个可用的中锋角度而言，确实做了一笔好交易，但从延续球队的本赛季打法到防守端的维稳以及未来长期的5 out 阵型的竞争力来说，武切维奇显然不是绿军的答案，这笔交易我会给 B 加。那么公牛、森林狼和活塞完成了一笔3方交易，艾维和康利加盟公牛，赫尔特和萨里奇加盟活塞，活塞还从森林狼那边获得一个26年受保护的首轮签互换。艾维不再是活塞队的计划，这是很正常的事儿。作为22年的5号秀，他职业生涯的发展路径还是受到了伤病的侵袭和影响。本赛季在活塞也只能是打替补，场均8分，57%的真实命中率。他只是一个普通水平的轮换球员。他本赛季打空位时的助攻数据很差，他带领衔接段的效果都不如双向合同的球员詹金斯啊。而活塞从公牛搞来的射手赫尔特，他毕竟是个射手啊。活塞的阵容还是缺射手，赫尔特对于球队进攻端的加成还是有一点点的。但活塞这个交易太保守了，原来都希望他们升级4号位托比亚斯哈里斯，大家都希望活塞队搞来真正的兼顾攻防的大型射手马尔卡宁。总的来说，这个交易就是小有加强吧，我给他们一个 B 级评价。康利在这一笔3方交易中是被狼队直接清洗了，这也没办法，38岁了，人老了，今年整体的老化现象还是比较严重。狼队也只用了一个首轮的互换签就送走了康利，他们也成功把自己的总薪资压在了第1土豪线之下。那这样的操作肯定就是为了大目标呗，扬宁斯啊！狼队接下来可以创造交易特例，这样狼队开出的合同筹码
话，就能够让雄鹿节省更多的开支。所以这笔交易对狼队来说，它重点不是清洗康利，而是为了要在接下来24小时之内拿下扬尼斯。所以这个交易不太好评价，我给个 B 加吧。最后是公牛在这笔交易中得到埃维和康利，那康利肯定不是公牛队的计划了，可能商讨买断呢，或者裁掉都可能。那埃维的话就是摸奖呗。现在公牛队手上太多后卫了，后面科比怀特得送掉吧，多苏姆得送走吧，甚至像前锋帕威的合同得处理吧，甚至内线杰伦史密斯我觉得都可以换走。他们接下来肯定是卖方球队，这笔交易给他们打个 B。以上就是本期内容啊，感谢大家多多3连，多多转发，感谢。